洛安然，这真的是你想要的生活吗？我之前有过困惑，我也有过不解，甚至有过伤心和愤怒。 但我现在明白了，不管你是怎么想的，过去那些美好的时光，都是我生命中最值得铭记的。我真的喜欢过你。 如今我也真的放下了，罗安然，洛安然，我希望你幸福。